各位侨胞好，今天呢，俺们大家谈谈这个吃素的问题。咱们众生啊，有血有气的，这叫有情的众生。那么，一切的植物呢，它只有性而没有情，所以呀，叫植物。俺们，这个人叫生物，可是，俺们在这个世界上，生物和植物，互相生存的，互相帮助的。俺们这个生物和生物的本身，俺们，就是吃一切的肉类呀，对人类呀。是，有一些个，障碍呀，就是令人愚蠢，令人呢，没有智慧。俺们要是吃这个植物的菜蔬之类的，得到这个天然的这个营养，它很自然的，对于这个身体呀，没有那么多害处。所以人吃斋呀，这性情轻，他这个气血也没有那么浑浊。你吃肉类呀，这个气血都浑浊。为什么在中国人说吃猪的会变猪？因为你和他开了有限公司了，合股有限公司。所以，久而久之就被你这个和他在一起呀，就变成和他一样了。那么吃牛吃羊也都是一样的。你说这话，或者各位不太相信，你可以用这植物来证明。植物，你吃葱，你身上出的汗呢，就有一股葱的味道，你吃蒜就有一股蒜的味道，你吃什么，你身上就放出一股什么味道来，这个证明啊，俺们和这一切的植物啊、动物啊，都相合了，所以你那么有人问。说我们吃植物，是不是，就会变成植物呢？这个不会的，因为植物是，有性而无情的。俺们一切的动物呢，就是一切的众生是有情有性的，所以这是不同。那么我记得呀，在。十多年以前呢，有一个这个易教授啊，他有一个小孩子，他叫安安，他父亲是吃斋的，那么吃斋的，大姚就说你吃猪就会变成猪，吃羊会变成羊，吃牛变成牛，这小孩子就问他了。说是，那么你吃猪会变猪，吃这个菜蔬会不会人变成菜蔬呢？咱们当时这个易教授啊，这个易向前呢，他也就不能答复他这个女儿的问题了，那么来问我，我向他解释，我说你呀，吃猪，因为他愿意活着，不愿意死；你吃这个植物他是活着和死，都不觉得有什么问题。所以呀，那个活物你想吃它，它会跑的；那个植物你想吃它，它也不会跑。所以呀，就是因为它不会跑，我们勉强可以吃它。所以这个这个小孩子当时才4岁，就懂得问他父亲这个问题。那么时间已经到，明天我们再继续谈这个吃素的问题。祝各位晚安。